上一代演员年轻时的颜值有多绝？誰沒有一些刻骨銘心事？誰能預計後果？誰沒有一些舊恨心魔？一點點夢生錯。誰沒有一些得不到的夢？誰人負你負我多？誰願意解釋為了什麼？一笑已經風雲過，活得開心，心得記恨，為更添歡笑唱首歌。